今天小怪兽船长跟玲玲一起玩加加酒游戏。玲玲小宝宝，你还想吃什么？我来准备。哦，小怪兽妈妈，我想要喝蔬菜汤。没问题，我来煮。先挑一下蔬菜。小怪兽妈妈，快一点，我好饿，好饿哦。好好好，马上好。小怪兽船长，我想坐游戏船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不可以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他是我的小怪兽妈妈哦，不是小怪兽船长。他要照顾我。好了，那我去找奶奶玩好了。拜，琪琪。好了好了啦，小怪兽妈妈，你赶快煮汤给我喝吧。哦，好。好饿好饿，快点快点。好了。桌子亮晶晶，天天好心情。奶奶。奶奶，你可以陪我玩吗？好啊，等我擦完桌子就陪你玩好吗？那我先去准备玩具。那我来擦桌子。那你们呢？先去看一个好玩的东西。水果，水果，冰淇淋，冰淇淋，加上三声大笑，哈哈哈。琪琪啊，那奶奶差不多要去做点心了，还是奶奶呢？就先停在这里去做点心，做好了再继续陪你玩，好吗？好吧，那我先出去玩一下吧。好啊，你去玩，奶奶来收积木。不用，奶奶我收就好，你先去做点心。哇哦，琪琪真棒，谢谢琪琪啊。不客气。小怪兽妈妈。我要喝果汁。哦，来了来了。真好喝。小怪兽妈妈，我还要吃点心。哦，来了来了。真好吃。小怪兽妈妈，我想要捶捶背。来了来了。哇哇哇，真舒服。有点累。小怪兽妈妈还可以
做什么嘞？小怪兽妈妈啊，我也要当小宝宝啊！一定要嘛！好啦，一起玩。又来一个宝宝啊！琪琪收玩具，我做点心啊，大家分工合作，真好。嗯，哎，也不知道琪琪收完玩具在玩什么，哎，等一下再去看他。嗯，那你们呢？正好来，先听个好听的故事。故事喵，喵。今天飘渺山的天空好像涂了满满的蓝色油漆，连一朵云都没有。是我们最喜欢的白云棉花糖。哦，是魔术师的白云，还有那台神奇的棉花糖推车呀。接下来就看你表演咯。太厉害了，你什么东西都变得出来吗？啊，小朋友，你们想要什么呢？我要去冲，我要积木，滑积木，我要去冲，我要去冲场。哎，那不是小库西吗？小库西，你想要什么呢？让库西慢慢想，先换我们啦。好吧，先来变大家都喜欢的吧。小库西，你不喜欢棉花糖游乐场吗？我比较想要。我也不喜欢棉花糖游乐场，我要一只大怪兽。没问题。饿了吗？你想做什么？不要怪我！哎呀，那是小朋友的棉花糖游乐场，你不能一口气吃光光了呀！那是魔术糖粉，吃光就不能变神奇的棉花糖了。哎，还剩下最后一点点，库西，你愿意帮忙吗？太好了！哇，是花卷超人！谢谢库西，也谢谢小花卷娃娃。今天有好多好多的白云呢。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我的彩色世界，猜猜看，我的紫色世界有哪些？紫色的高丽菜，紫色的玉米，紫色的茄子。紫色的牵牛花，紫色的洋葱，紫色的紫米饭团，紫色的葡萄，紫色的紫水晶，紫色的紫斑蝶，还有好多紫色的东西，我的紫色世界很精彩吧？你们喜欢吗？就去海上，然后呢？然后，他在海上。小怪兽妈妈，换我。这个小恐龙就拿蜡笔
画在爸爸的脸上。小怪兽妈妈，换我，换我了。妈，哦，好。妈，然后怪兽船长就拿出红色蜡笔。哎呦，先说我的故事啦。好，那红色蜡笔就掉到海里面，然后小怪兽妈妈，故事都乱掉了啦。哎呦，可是一次要讲不同的故事很困难呢。你们可以一次听同一个故事吗？不可以。点心做好了。不知道孩子们游戏玩的怎么样啊，我去看看他们。那你们呢，去看看我的好朋友贝壳潜艇美人鱼。美人鱼，欢迎大家来到美人鱼音乐点播站。今天来点播歌曲的人很多，选谁好呢？我这个最好听的那一首，这个算了，还是问问音乐魔镜吧。魔镜魔镜，请你告诉大家今天最适合听哪一首歌呢？小怪兽妈咪，你看他了。
怪兽妈妈，你看哥哥啦！啊！你们不要吵了啦！我真的好累啊！小怪兽妈妈，可以来吃点心喽！耶！吃点心！耶！小怪兽妈妈，你看你啦！奶奶，我来了。小怪兽船长你，我今天是小怪兽妈妈。哦，对对对，啊，你们在玩游戏啊？那姐姐李琳呢？来了。小怪兽妈妈，你怎么可以丢下小宝宝，自己先跑了？我忘记了。好了好了，哎，大家先吃点心，等一下再玩吧，好不好？好，我陪他们呢吃点心，那你们呢？去看看谁是今天的小勇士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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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呦呦！什么事了？大恶狼来了！哇哦！赶快出发！欢迎来到恶狼牧场，小勇士，快点来救我！牧场大挑战，滴答兔，我来救你了耶！第一关，甜蜜蜜果园，赶快乘坐勇士车，摘下正确的果子和数量，送到狐狸先生旁边就能过关。看清楚题目，准备来采水果喽！哦，转转转转动车子，靠你自己的力气哦。哇哦，好，拿水果，哦，要跟题目讲的一样哦。哦，这边比较远，哦，就小心。哦，小心哦。哦，还好顺利拿到橘子，你自己要小心哦。好，这边比较远，好，再继续转转转转转，哎呦，力气很大吧？哦，好。加油！哦，又很仔细，你好棒哦！好，走下来。哎呦，我的车子有点高啊！哦，然后呢，拿起水果盘，送过来，放好，很棒！你过了第一关哎，赶快来救我！第二关，彩蛋大集合，赶快帮母鸡妈妈找蛋宝宝，找到五个正确的蛋宝宝，打开信箱过关。不过。如果找错了，蛋宝宝可是会消失的哦。我们来帮母鸡妈妈找蛋宝宝，图案是要一样的哦。哦，不要弄错了。我看一下底部哦。哇，对齐，你好仔细哦。哦吼，哦，来再看看，哎，图案要一样。哇，蹲下来放，两只手。哦，哇，很棒。好，放好。呦，一边放这个，还看下一题。哇，很厉害哟！这样时间速度会变得更快，哇，很棒！好，来来来，啊，放好，耶！好，拉起小旗子，哒啦！你过了第二关了，赶快来救我！第三关，小飞羊过河，请把小飞羊送到河的对岸，羊妈妈等着他们成功过河。你就能拿到狼王面具，阻止大恶狼捣蛋。小飞羊要过河喽！哦，单手抓，哇啊，哇，这样子甩啊！哇，你力气这么大，哇，你小心，你不要自己掉下去了。哦，用力，哇，好厉害，力气好大。好，
很用力地按下小花，小心走过吊桥，小心小心，哦吼，然后呢，你就拿到了狼王面具，你是充满笑容可爱的小勇士。哇！王公，我来了！啊，姐姐。再也不敢了。谢谢你，滴答兔。谢谢。拜拜。奶奶，你做的点心真好吃。奶奶最厉害。真的，奶奶跟妈妈们都好厉害呀、啊！要照顾宝宝，还要做点心，陪他们玩。是啊。所有的妈妈和奶奶都要很厉害，才能把你们从小啊养大呀。哦，还记得吗？今天一开始的时候啊，小怪兽船长和玲玲一起玩啊，加加酒。后来呢，琪琪也加入了。小怪兽妈妈一下要帮小宝宝们准备蔬菜汤和点心，一下又要念故事给他们听。他们吵架也会被夹在中间，真的让小怪兽妈妈受不了了。正好我的点心啊做好了，于是小怪兽船长赶快跑来吃点心，却把小宝宝都给忘记了。谢谢奶奶，我吃饱要有力气了。哎呀，不客气。那小怪兽妈妈，我们快点继续来玩吧。好啊，可是我不想再当妈妈了，好累哦！我要当妈妈。琪琪妈妈你好，琪琪妈妈。好好好，在你们继续玩之前啊，我们要先跟所有的大朋友、小朋友，知道妈妈照顾小朋友很辛苦的朋友说什么呢？拜拜。Bye bye。睡过，和你说再见，冰淇淋一起说拜拜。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睡过，和你说再见，冰淇淋一起说拜拜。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冰淇淋一起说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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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